大家好，我李子。我是阿密，我龙爷。那今天台北依然下了大雨，情深深，雨蒙蒙。你的眼睛，你到底看不看得到东西啊？观众，我看得到你。我看得到观众，观众会害怕。那这个点的话，之前城市吊客有来过。那上次的话有取药，还有遇到我们的热心阿伯帮忙打 S R。那今天下大雨，我是不知道会不会遇到阿伯啦。下雨天其实摇晃都蛮差的。对啊。有阿伯在的话，他可能会把鱼寄过来。阿伯，我们等你哦，跟我们联络。OK， 那就这样了，来 go。他现在边边往前走，边走边掉。哇哦，终于撒到东西了，可以可以，寻寻觅觅，寻寻觅觅，我们绕了100公里，终于到了，有了有了有了，哇，起来吗？起来吗？哦，幺幺，起腰 ，yes yes， 爸爸爸爸爸爸在爸，终于终于，小心小心，还有我看里面还有鱼在翻，哦对。OK， 他没牙齿哈，就直接用了。没牙齿很好，耶、yeah. ！好，拜拜。幺幺，拜拜。有有咬有咬有咬，是有对有哈。哦，这边看来找到鱼群了。这是什么地方啊？是什么地方？这个前面是我们的凉亭对面。哦。有哦，又有了！哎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哦，这很臭，这是海莲是不是？还是取牙？取牙，取牙，取牙！牙牙！哦，哎，你这样穿过去了。对。哎，它是不是有点？这是比较大，这是更大哎。对。取牙，又一只啊！大牙。所以。爸，叫你爸。爸爸爸。耶，牙牙。取牙爸了，现在。还有，还有，还有。再来，再来。哇，找到一个好地方。凶哦，这些夏天这么凶，夏天让你开心，真爱是不是？五月大，五月爱，淡水界马家。然后我们金龙湖的在地阿伯出来喂鱼了，我们要准备正正看，哇，好兴奋，这是鱼，啊，全下了，全下了，哇，大大兴奋，大兴奋，这个鲫鱼效果100%。有了，有了，有了。哦，有了有了，有了，哦，有了哦，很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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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大只的到哪里？大只大只大只，哦哦哦哦哦，很大很大，哦，哎，这冲什么？不一样，这什么？哦，很冲很冲，哦，那你要吗？要，哦，好大好大好大，哇哇哦哦，小心小心。又要放个线，放线吧。来，来，出现了。哎，真的好大啊！哇，哇，巨妖哎，巨妖妖，这阿伯，阿伯，感谢阿伯。来吧，来吧，钓鱼吧。来，哇，好大好大，巨妖，不是巨妖，龙也过来这边。那我把这个丢都可以啊。看我们钓鱼还有。而且阿伯每次带那么一大袋的吐司，哎，超大袋的，还蛮有心的。对，希望就是说今天比较破坏掉。对啊，就是虽然都是取完，对啊。我们要感谢我们的默默支持钓鱼爸的金龙湖阿伯。那你看鸭跟鹅一起耶，好可爱。来，这是一个前面是带队的是5只小绿头鸭，然后后面是一只白色的鸭跟一只白色的天鹅。哎，欸，对，他们去找那两只小朋友了，呀，就这样游过去了。爸爸和妈妈。哦，这个近段之恋，然后生下来儿子是绿头的，呀，我好像搞懂了什么。呀，爸爸跟鹅妈妈生下一群绿头的小鸭，嗯，
这是一种奇妙的地方。所以看有种绿绿的感觉哦。我们跟一堆曲腰嬉戏后，还是回来我们温馨的小窝。对，欢迎来到我们钓鱼坝的分部226号。不过你这次来是快闪，一个小时，对，就能够有四只曲腰，曲腰都蛮大的，巨腰。然后还有一只是那个李子，记得一定要追踪我们 IG， 好不好？我们都会摆照片给大家看。对，那金龙湖这边的话，之前还有挑战过那个呆啦，然后这边听说有鲈鱼。对，下次的时候我们整个走完一大圈给大家看，好不好？好，我看到那边再照，我去揪一下。那我们就先到这样子啦，拜。有了有了，终于了，好啦，这就是我们今天的影片。如果喜欢的话，请记得订阅、分享和小铃铛哦，谢谢。